从头都冇用到去呀，小刚，你很懂，来听你嘎啦。哎，我发现他其实是搞笑的，你们同一个路数。我觉得他的发色这么高调，你的才高调吧？台名按到用六头肉丝，谁臭三？你细做菜3鸡，真的吗？那要吃那个杏仁呢？银杏，银杏的，年轻人要加油，年轻人要加油。年年来90万公斤哦。系啊，哎，用来做到呀，教他已经减3年了。少吃啦，多动应该没救啦。有哦。你有什么资格讲哦？所以我刚刚是问号。它这个辣椒酱好好吃哦，吃黄的外面买不到，找到我就有。天发后嘛要留意下哦。不用，代表要我们直接打在节目下。你在大臂就会天衣无缝。哇！你今天煮出来的徐真爱冇糖多俩成语哦。那天拿菜刀吃过了。切的安逸哦。碧莲姐，你在印尼不是那个大小姐吗？在工厂上班，没有机会在家里做事。你们做老板统一叫上班是吗？打白哈，俺那个狗狗看煮水饺来虚掉，他都会叫全家人穷下狗来，大家一起敷免费面膜。因为天气份吧，换色水都是。你好厉害哦！我食品可以。其实不用读食品科，没走在报纸。对啊，我们家从小就。Hello， 各位电视機前面嘅觀眾朋友，大家好。還有所有現場嘅鄉親朋友，大家好。我係蘇坤，一家之主，我係民族。係裝白票。今日當歡喜又過來到行走了大 V 其實行走了1年4季來的了，都會 TVB 輸送誒，而且呢可以看到。有城市的樣貌都行走時，都行走業呢又等於嗰種狀態嗰種年輕味。跟你講哦，今日內病哦，其實到日價之主哦非常有關係。真的？哎呀，哦，你知道為什麼嗎？為什麼？因為記得有內子關係。哎，我笑一下吧。不好意思啊。有努力。馬上來分享到今日評審欣賞，提前來分享到嘅係你海流王阿志良師傅。各位大家好，我係志良。阿良公好。大家嚟分享到係富trung獎嘅邱永漢邱師傅。大家好，我係玉涵。哦，阿歡姐好。3號人呢，分享到風吹沉水站係媽媽屯來嘅鄉下來哦，分享到財經姐劉瑞騰。歡迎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哇，跳那麼係嘛個回事啊？愛攞咧，比你的好看多了。哎，是這樣嗎？好啦，大家都看一下咱水里亞片嘅朋友後面係類似關係哦。記得係表姊妹按到親皮的老鄭淑俊。歡迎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哇，好漂亮哦。講嘅哈，好似有看到你諷刺嘅哈，你係來自於新竹嘅關係係嘛？關係啦，特別係蔡天穎嗎？係蔡天穎哈，跟人家第一天最低講，人家特別嘅推薦嘛。但係蔡天穎啊，跟瑞騰哦，佢係關係局嘅代表呢。真的哦，他有啥嘅代表？講一下關係有推薦嘛？個好教好食好料嘅嘛？關係嘅太福強嘅對門隔壁啊，吼有水辦啊，吼係愛從細到大食嘅啊，吼。水辦嘅係真好食，水辦嘅蛋糕嘅炒料。係佢有佢行嘅。還有甜嘅，那有甜嘅，用無糖去錄嘅。哦，水辦嘅，他趕緊張嘅。太福強嘅對門，好，按用記起了，我們有一個相對位置。好，當白來試試看，因為呢，我最近啊，哈，都特別來到別的朋友就問我說，客家人的水板到底就是什麼東西？以前講都特別買必勝，然後講青豆、菜體醬油誒。他群眾而來到信部長而寫得多啦，哈，學太好學東西劇哈，我們就要看一下好玩的景點啦。關係嘅東山里跟西寮行旁邊的做一個休閒步道，西寮行到它聳一德就叫打牛旗，俯瞰整個那個石門水庫。東江哦，可以看夜景，可以看日出，然後又平常又可以看夕陽西下，非常美的一地方。哎，躺太日哈，我私語就感覺就係素英姐的戀愛經驗應該蠻多的。怎麼說？因為做每個景點都是推薦動動啊，又可以看夜景，就覺得另加比。他可以跟同一個人傾下一飛動都也是啦，不小心把你的秘密講出去了。好啦，今天嘅比賽哦，準備要開始咯。我們就馬上去金航體育館嘅挑戰。料理大屌絲，大家屋卡都有算係自家嘅好美食。兩歲愛啲寒天嘅時間地度，用帶來嘅秘密武器，做出一出最讚到嘅世界料理。到底哪家嘅美食會較上癮呢？
一家之主，跳下來打鬥士咯。好，三號嚟了關嘅兩組都拿出自己本地一個秘密武器咧，先來看一下風吹，也係乜嘅？順管，你的秘密武器，自家做嘅係冇？自家係順氣出世界有嘛吼，說唔去，啊就拿來洗乾，洗走來醃紅嘅。紅嘅醃好時間，係咩風采甜也得，菜龜，吼，一直做的拿出來炒來食。哦，剛才講一下風吹哦，等下嚟要自家做嘅順管，帶來乜嘅料理？順管炒米粉。哦，到正統嘅下感覺喲。俺問就啲瑞騰媽媽煮倆出菜好什麼？好吃。真勁哈，真勁的。我看他那種肯定的眼神就知道，就知道媽媽有多嚴格了。好，風吹有信心冇？有，加油！哇，瑞騰上鏡已經沸騰咧。真勁。好啦，咱出嚟一片，咪唔會輸贏哦。其實你係買東西啊？辣椒醬，辣椒醬係了什麼？有看過嗎？哎呀，給是懂得有沒有？跟肉圓也是這種顏色。對啊，那拿這麼厲害的這個辣椒醬做乜料理？用辣炒三時。等下個比賽要準備開始哦，有信心冇？有。兩組可以了，都準備好勢，比賽馬上倒數3、2、1，搶開始！來，要不然升級哦。而且不是我在想說哈，這魔性小，其實我不確定奈啥來耶，他們帶電作也沒有。哎呀，是誰笑的？其實是我，冇啦，係該行攞住印尼啊，對啦。哦，好，先來看兩邊好冇？順管哦。哇，瑞騰剛講你同我煮菜耶。第一次有幫我們把這個電子的開關掌握那麼好的。係啊，我看咪係電磁爐係冇？唔係呢？唔係啊。你係做中輔食嗎？餐飲科。哦。你底下除了做代表之外，還有哪個一隻職業係做乜嘅？哦，剪頭那麼。你是髮型師？是那種快剪店。可以幫我們用1分鐘把這全部剪掉嗎？是不用啦。哦，該走的啦，提供頭就走的啦。對呀。我要去等這邊了。拜拜。彩靜姐，你哇，人家香菇了不起咯！等先別風蟲頭係冇？係啊。好，老實說吼，彩靜姐，豆腐卡係唔係你日上映做婷婷？對呀。那個瑞騰，哦對對。你做代表，應該動魔漢啊，今年還會有事件都報名參加比賽哦。忙裡偷錢啊！他們都是忙裡偷錢，那想我要去偷錢，那我也要去選一下。啊，滾開了，邊個？哎呦，胸部就好嘞。你確定？有冇卡從邊向下邊嗎？而且你要拿媽媽切的香菇，留嘅風筒頭全部夾向下啦。跟冇關係啦，自家說咧。沒有，大家要評分呢，那不是只有自己吃而已。哦，彩靜姐，你其中今年帶來係神隊友，也係豬隊友。哦。而且你要喊弄到風筒頭都冇變落去啊，頭家。你來聽一嘎啦。聽一嘎，我發現他其實是搞笑的。交給你們，你們同一個路數。我覺得他的髮色這麼高調。你的才高調吧？摸自己講起身。好啦，因為你要透出來算係米粉呐，定咗才係最有名啦。而且媽媽到底要不要來救他？媽媽，我真的覺得哈，今天你來要負責廣播一起好嘞。好啊，愛煮銀煮。對，你來切，你來煮，好不好？煮得啦。這樣才有勝算。我們先過去好了，等下都周轉了。好，我沒有過去啊。沒有。你做代表做慣嘞。哇，你係咩水哩？董上槍吼。OK。楊樹。印尼呀，幾條邊講吸煙呀，講海陸嘅。都有。都有哦。那你在台灣幾多年呢？70年，很久嘞。對，70年哦。聽人老公去到幾條邊嘅經商嗎？唔係，係來了。你來玩，40年前就能出國了。係啊，代表講吼，當好高，教幹嘛？舞台吼有深度哦。可是那時候你要結婚都來呀，你爸爸媽媽冇反對嗎？冇，因為而老公可能嘅舞台未動。唔係。可是你好勇敢哦。還好，因為這裡都是華人嘛，這裡比較安全。確實。比較安全。可是他就不安全，我來換位置，你不安全。不會啦，他很安全。我跟你講。
我的帅气就是你犯罪的开端。确实是蛮安全的。我哪有讲啦？哦，阿美老太家讲一下，因为应该他讲哦，就是台湾吃的比较。现在我看年轻人都吃很辣。对，而且我很期待印尼的辣椒酱。那问一下，因为炒牛地哦，台家曾有食过嘛？我家了，应该讲怎么讲？杨薯，他们印尼很多。其實印尼懂得那種東西啊，都是香港啊，來到台灣，奇怪有冇看到那種東西？近幾年佢樣有看到，原來佢佢還屬於南部，南部還多咧，北部比較少。北部是冇那種東西。牛花這應該都接看到哈。後來有看到。但是我發現一件問題哦，應該係個菜名按到香辣炒肉絲。關它是炒三，你記錯菜名。真的嗎？對啊。炒三雞，山東時啊！我真的要吃那個杏仁呢。銀杏仁。你年來90公斤哦？係啊。你是生了4胎出來嗎？因為30公斤冇咧呢。哎，用來做到呀，教他已經減3年了。少吃啦，多動應該沒救啦。沒救哦。你有什麼資格講哈？所以我剛剛是問號。它這個辣椒醬好好吃哦，吃黃的外面買不到，找到我就有。天發好嘛，我留意下。不用，我們直接打在節目下。菜名按到香辣炒肉絲，炒三，你記錯菜名三雞，真的嗎？對啊。炒三雞，山東時啊！我真的要吃那個杏仁呢。銀杏仁。年輕人要加油。年輕人要加油。好，剛才你先講你哦。好。哎，超好的哦，阿強哦。瑞騰看起來係可以播煮菜啦，你還沒放開對不對？對。伯謙，你要叫他一聲師傅。怎麼改？因為你剛剛有講啊，他從年代90公斤，超到現在比你還瘦。你年來90公斤哦？係啊。那現在呢，差不多幾公斤？69。你是生了4胎出來嗎？因為30公斤冇咧呢。哎，用來做到呀，教他已經減3年了。動到事情可以做啊。結果佢就是下手啊，所以你就是完全冇辦法 copy 的，就是少吃而已嗎？少吃啦，多動應該沒救啦。沒救哦。你有什麼資格講哈？所以我剛剛是問號。少吃啊哈。哦，你看蔡靜姐哦，該下打嘴過須掉，一線撈該蝦米全部別好咧。他就香菇沒別好咧，蔡靜阿姐。係。你是人家來了啊？係。兩啊。可以的。有一個是不能講的嗎？有係我兩個來嘅。哦，想起來了。一個妹。想起來了。今日係瑞騰老爸媽報名的哦。係你啊？係啊。係啊。你之前有看過你節目嗎？有啊。那為什麼想要帶媽媽來報名？去年時節我報名的啦，報名的廣告，係廣告嘅就係啊，唔見睇。哇，所以你們期待幾年的呀？係啊，有樣都入實到嘅。入到，係啊。好，安之星你到來嘅。蔡靜姐，你盡管要寫歌水冇？要哈。有啊，要。冇按講有冇跳行吧？因為佢要走嘅要啊，佢嚟邊嘅，佢嚟保養啊。我節扎啦，我節下扎就唔會有空氣啊，所以就計你會下鹹。哎呀，負責份貼片夾嘅嘛？喺中藥店買。嗰樣，那差唔多嘅哈。等下米粉我落去啦。係啊。好，那就加油咯！加油！哇，安好食。我想看那辣椒醬哎。我現在要放辣椒醬了。我想說跟辣椒醬哈，做得先不應該就幾款嗎？做得。我們可以先單吃。可以用喝的啊。你真的比較少見。這個就像是霸王店的那種辣。但應該不是他們。印尼的不看辣兮兮的。應該有那個魚露。沒有，我不沒有魚露，這是素的，我有吃素。辣種凍香誒，其實我曾經冇食過兩種辣椒醬誒。蘸麥雞、蘸水餃、蘸炒麵，麥雞有咩？就用它，安好食。百搭辣椒醬，放下去咯。3湯匙，你們怕辣嗎？
怕，这个很辣，这真的很辣，这个很辣，很辣。可是还好，这样炒起来还不会很辣。有一种像黄金泡菜色。嘿啊，很香哈。嘿哦。好，我们差不多了哈。来，不给起哦。加油加油！好戏。片场马上倒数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，马上就来试试看啦！各个不卡嘅边面武器变出来加上菜，乃不卡看斩掉哦。两不卡呢都正经同斩掉贴片啊加风吹的那个顺管妈妈家周围哦，才叫试试看呐！一定要先吃到给它顺管的铺粉。哦，这种炒米粉哦，听说用以口就盘，一口就盘。哦，含斩掉，也给下好顺管迄西个的，不过也还原的个还有去用按车，那米粉当球的。韩国炒米粉哦，水姜嗰种炒的哦，非常燥哦。你还好米粉非常之水分呢，好好吃。我嘅米粉嘅水喺做啲蹦到嘅顺管嘅香味，好香，唔会过咸哦。我睇你种生都是按好料的哦。係啊。冇關之前按油復氣。一整點彩靜姐知道嘞？小兒一樣，小乜嘅？香葱油。哦，油葱啊，油葱嘅煸好嘅油葱油啊，人家嘅你愛切嘅油啊，就油炸。可是已經同香嘅呢，那用夠香啊，唔掉用加晒呢，嗰就是改本啊。煮到真經凍好些嘞，我覺得這個真的有推廣出去哦。記得炒米粉當香，當有客家妹啊樣，係。然後個米粉吼 QQ 的，唔會燙糟，另外又唔好是燙糟嘅，個米粉吼 QQ 很好吃啊樣。好，現在按好這個炒米粉之後，我感受一下，類似印尼兩片哦，辣炒什麼？啊？辣炒什麼？年糕。香辣炒三絲啦。對啦。又厲害哦，叫來選。好，那這個辣椒醬好好吃哦。真嘅係又加香又加辣，不是只有辣米甜甜又有香米啊呢。辣椒醬哦，水姜嗰種辣到袂死嘅，我哋唔會，因為要加湯，它有點酸，好好吃。我覺得哈，因為佢懂拉米，我們如果不用多那個米粉，你都沒好食，崩它應該也好吃。其實佢像家下講啊，加買那個東西全做喺加辣椒。好吃，真嘅。所以唔落飯啊，而且吼，通常麵搞落去，嘿是同好食。真嘅表面色。天把火嘛要留意下哦。代表要去訪問。在節目下方，這可以。私房的，外面買不到。今年有冇按台風？找到我就有。也沒有啦，隨便做的。哇，隨便做去做到按用的。韓國大家剛剛冇講到嘅洋薯咪係當重要嘅食材跟元素，因為佢增加嘅甜味，還有嘅口感脆脆嘅，所以動厲害哦。不過師傅到底有牛慢評分嘞？我們就馬上緊張嘅時間交本來師傅評分咯，請強烈阿志龍師傅搶本分數。嚇！哇！好，大家來看一下牛漢阿姐搶本分數。哇，搶死我！跟我心裡面答案一樣，不分軒輊。阿志龍師傅搶公平。順管啊，口感甜有骨頭，個香米有骨頭，個再來你炒米粉時米粉的 Q 度也有骨頭，所以我現在風吹。啊，南吹那片呢，今日就將十分有特色。啊，但是我係因為講今日順管的香米老家嘅脆度有較硬一些些的，所以我先那風吹那邊，謝謝。啊，牛漢阿姐用為本嘅冷萃分數。我先講紅炊。好。紅炊嘅米頭吼，每一個食材嘅別個嘅香味攏有出來。不過冷炊吼有一個比較優勢的地方，因為吼它那個豆薯選得很好，呈現出來的那個甜味搭配那個辣椒很出色。所以我選擇藍炊。好哦，看起來呢兩組真嘅都當滿意哦，食到本大家都很想續盤了。唔過呢，稍後來看一下了解牛漢師傅啊，又帶來乜嘅料理哦？師傅出大菜，看佢帶來乜嘅表現本大家看哦。日出大菜。好，當久冇看到嘅呢牛漢子帶來料理哦，今日帶來菜名係乜嘅？梅種海芋片，梅種係紫蘇梅哦。全台灣梅子產量最多的是哪裡？甲仙。南投。沒。哦。甲仙。真勁哦。那他們現在在推廣
梅浆，那它又加了有机糖。哦哟，哎，所以也个梅浆哈，也米头有18像桂圆的味道。哦，米头很特别。那还有我们会加一点水果醋。哦，蜜酒。哦，你用法冇强用哦。哎，冇强用，啊，老姜用嘛，也个嘛个。宝宝吃的吧？很像哈。对呀。冇也个怪事。哦。同也个梅子。腌制的紫苏抹熊桶，等一下摆盘，够好看哦。它就叫粉呐，那个酥炸粉。啊，你要就海鲈鱼嘛。对，把它片一片一片，等一下比较好入味。风酒、盐、胡椒粉，浓清口味呢。嗯。啊，鲈鱼哦，怎么搞？有粉，买个海鲈鱼捞一半，鲈鱼就买正常。用海水养的，对啊，水质不同。所以比较贵吗？可以鲈鱼肉本身较咸。淡水的鲈鱼加肉无安咸。我们问错对象，应该问这里才对。因为海是他管的，海龙王啊。哦。我们那个鱼片有放了酒、蜜酒、胡椒粉，还有盐下去腌制。用嘛，从去腥。哦。我们要那个调酥炸粉。酥炸粉应该是不是人来加软啊哈？冇啦，也该冇加了。哎，其实我蛮好奇，酥炸粉都带吗？省粉啊？有面粉，有起司粉，因为面粉、起司粉有吗？我孬啊，它就软吧哈。它的蛋黄粉，原来如此。所以很挑喉哎，这样子比较方便。可是我其他都不卡 self 东西，因为油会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对，帮我加一点油。加油哦！加油，好。哦，加18油哈，等一下那个沾鱼片。它会比较酥脆。哎，今天人家好少看到挑粉以后还有加油哎，对不对？对。紫苏来你台湾的冇强用。呀，日本怪日本的紫苏啊。台湾没有种啊。对啊，我们第一摆看到啊。你跟园艺店老给买，那买就做去给采收哎。它是可以这样子生吃的。要种怪西不能就生吃哎。哦。按照一般看到的，较讲嘢嗰种怪西，迄较适合熟的。是不是像那个韩国人吃？哎，也是用烤肉，就是放这个。这是这一种。哦，这样这样。哎，师傅要变硬老去啊。哦。它的那个粉浆上来，按那温度又好哎。其实拖动胶是不熟的啊。哎，要动胶熟。那你要透出来怎么个用鹅片啊？或者其他的东西做的吗？它的菜名就叫做梅酱海鱼片。我想说，邱师傅名为的海龙王免天走鱼的料理。可是你忘记了吗？对啊，他是海龙王的那个女神呐。哦，那比中拿就走的了。你在搭配就会天衣无缝。哇！你恁这煮出嘅水真係冇糖到俩成语哦。莲姐拿菜刀吃过了。切的哎呦哦！碧莲姐，你在印尼不是那个大小姐吗？在工厂上班，没有机会在家里做事。你们做老板统一叫上班是吗？邱师傅名为的海龙王免天走鱼的料理，他是海龙王的那个女神啊。哦，啊也嘞，哎炒椰煮的梅酱，紫苏梅姜咸的炒，嘿炒姜，加个梅酱，其实是跟那个梅精一样吗？哎，抹熊桶，因为梅精要熬比较久。那我们这个呢，就有加水果醋，哎，让我们的味道呈现多层次一点。哎，怎么刚刚紧嚼啊？要把它收汁，把它稍微浓稠一点。收汁。对。假使你有收汁，你怎么应该你可以其实不用该摸一讲究嘞，就是那个含牛感。因为那个紫苏的香气。哦，对。有某熊桶。啊，他们人来加汤哦。18仔。哦。才不会太甜。老师有冇看见诶炸好啊嘛炸？啱啱又好诶。那比摸不会酥酥的。没有用金黄色。对呀。摸不会酥酥啊，可以是摸不会。就会酥的。按呢敲一下。咚咚咚。哎，有感应的啊。你看头上哦。敲门的声音就可以了。还有上一发给我调啊。哎呀。你讲那先按呢。哦，又带牛啊。哎，也个比较浓稠就差不多了。那个炒落去会起火辣吼。哎。
粉浆。哦，这个还要有，我们的紫苏叶要紫苏叶也要炸，是不是？差点被我回收了。你还没遇到什么好菜呀？炸一边而已。不一样。不一样吗？我觉得它很像是，你知道有一些。炸起有会熟嘛？对哦。为什么是会闻起面甜甜啊？对。因为温凉面你每一面食水看唔到啊。啊，像破果之後唔會附體啦。唔會，只有温一面就唔會。你温涼面攞等到炸涼面一炸，就會黃黃。哦，米湯米湯。炸起來就有那個紫蘇的米湯。其實破凍細凍簡單啊，最重要該下挑種做種嘅，徐姐大家就看清楚嘛。沒有的話，我們就請玉涵姐再做一遍哦。走的。酥酥的，你看。俺拿的時候都對哦，啪啪啪，卡茲。印尼妹係講卡茲哦。嘿，凍體片。哇，好漂亮哦！這些剩的好可惜耶。哎，不用浪的日黑它好牛哎。哦，真的藍帶不一樣哎。哎呀，它連滴滴在旁邊都好有那種藝術感，就是很有法式浪漫哎。哎呀，那你那剩的怎麼辦啊？等一下，因為剩的比用的多哎。這個都是這樣子的。師傅全按用走。好了，釣魚都不太我們現在有瘦身的，每種可以5片，按兩就後生咯。关呢，你邱師傅做出嚟嘅係梅椒烩魚片，睇起來非常可能哦。來，哇，好漂亮哦！哎呦，你不要學我，好好吃。哎，幾度很用吼，凍嫩。你要整個手度嘟好，因為大家就看到韓國人扭啊，用片絲啊，用韓國跟外皮哦，鋪到沒一毫選，凍素凍切。你剛頭前有先抓醃過，估手呢？你吃這個海鱸魚哈，你完全沒有嗰種，就是那種你很怕那種魚油的味道，不會。不會，完全不會。喜歡嗎？我們玉涵姐。當然喜歡啊。她突然拉高音調，我有點擔心耶。彩晶姐吃到嘞？好吃的，因為蘿蔔個皮哈很脆，對，東酥底杯個肉有冇嫩？吃起來口感很好，謝謝，我今天有口福了。懂後生，對呀，剛拜好啊，講像瑞騰州本身，你剛剛有烘起來嗎？要說沒有，這樣子麻煩師傅再煮一次。好敢講哦。哎呀，哎，今天東西很福嘅，我覺得好幸福哦。因為它紫蘇吃起來卡吱卡吱的。蠻香的，要醬沒凍好鮮哦。它的醬特別好吃。我等一下把它的賴留給你。不過大家嘅按鈕比唔上去嘅海量風嘅按鈕可以探看一下。誒，今日紫蘇梅醬哈，誒酸甜調到嘟嘟哦，佢有熟到，搭配啊魚肉嘅時間，我留一魚嘅鮮味會再提出來，所以我食唔到魚嘅講，哎，有可能有等於會叫魚鮮味啊乜嘅，個魚要足夠嘅，要做米絲足夠以後，所以再搭配就係天衣無縫。哇，講人家天衣無縫，還夠挑眉。你先煮出嘅書真係冇談到你成語哦。你先拿菜刀刺過我。但係佢天衣無縫。哦。好，一關呢真係當好。除了食材先料好哦，第一度也得洗皮布，睇起來冇記起來，古種的變壓出，太粗的菜變到釀不開料理哦。如果頭前一畢業，馬上就會進行最杯米館挑戰。百變料理王，兩嘴愛啲寒天嘅時間地度，用指天嘅食材變化出無窮樣嘅料理。亞關唔但淨係比面絲，咪愛比創意哦，到底愛嘴真係正經嘅百變料理王。一家之主，你誰來上菜了？好，今日嘅八寶上地度又係表乜間呢？像無先俾我們睇。係啦，應講下間嘅好朋友，來，就係菜頭。老佩咧，人家說吼，他是叫窮人的這個黃金啊，人生。
人生呐，哈，真你看，其实不是只是有钱没钱，这真的是土地长出来的人生。係啊，不過其實大家看到彩頭哈，應該係腦海地擺都市會去動到嘅想法咧，超多的，一人講10項來。講10樣嗎？那你先啊。我剛才想講，一路在講的呢。聽硬啊，我想要做白玉卷。哦。切泡泡片，你包裡邊嘅花枝漿、海鮮料，然後蛋糕會整亂，然後去打嗰種嘅白雲芡，就做得，而且就變成一樣開出來嘛。問一下邱師傅嘅一片。做的炒嘅6片苗炒牛，南鋪南油6片苗曬過嘅，那它會呈現不同的口感。哦。其實菜頭啊，最簡單就係拿嚟煲湯做得啦，排骨湯啊，凍河雪啊。這還需要你教嗎？還可以加香菜，這有沒有多一點變化？它做得加胡椒粉。哦。按依據想法嗎？燉牛肉裡面不是會放蘿蔔嗎？哦，對。燉得那軟軟爛爛之後，我會做什麼知道嗎？燒冷冰。啊？燒冷冰。對。咖啡。我跟你們說，你們真的要試試看啊！因為你是剁腳嗎？真嘅，因為已經有撈出米頭哎，有沒有？再配着那冰吃，我跟你說一定會大賣。哦。真嘅，大家創胃肉就準備好了嗎？好啦，懂到種變化哦。不過等下來看一下，你嘅潛水者會變成乜嘅料理來哦。好，上好了兩個，看一下老霹靂各組變化是乜料理。馮吹帶來嘅菜苗係乜嘅？車頭巴布。好，給他一個掌聲。乜嘅？總算有你要做本的啊！哎，你也跳嘅想法係嗎？巴布嗎？是巴布沒有錯。好，風吹挑戰者，你哋有信心嗎？有，加油哦！好，總算就看到人家來邊係上快咧。好啦，我攬水嘅一片哦，哦，很厲害哦！你看一下，記得係用菜頭做乜嘅料理咧？白玉元寶。元寶係咪？有。好，等下最尾一關哦，兩三句信心嗎？有。加油加油哦！加油！亮水都已經準備好了，而且我好期待哦！馬上倒數3、2、1，搶開始！開始做咯！哎，終於有人來做餅嘞！哎呀，好開心哦！其實今下手到食出係菜頭嘅時節，我就想說，為咗來賓挑戰下自家貼東西嘅刀工嘛。可是他有百事也不能加分啊！對啊。等下你生唔到見要看的。好，來。啊，還有馬鈴薯哦！我用嚟做巴布啊！這就做圓圓的就做得。哦！天哪，這我們小時候的軟童年回憶耶！你看，跟你們的童年，你都有吃過嗎？有童年。有嗎？那個志龍哥大概是高中畢業的時候有吃過。他不是。我今天出了啲通過誒變麒麟啊，還有你是想要用馬鈴薯做變係嗎？一定要拿那麼遠手那麼歪弄嗎？他手痛。你是不是想擋媽媽的鏡頭？真的要把它斬掉。他等下要嚟做嘞，然後切它，要跟瓊布混合在一起，就會變成比較五色的感覺。那是 tomato 醬啊，先口聽一下。係啊 ，tomato 醬。你說巴布會幫 tomato 醬瓊下選？係啊。覺得他這很有創意，因為就那個青椒嘛，它切這樣很像什麼蒟蒻。哦，吃冰淇淋裡面的那個蒟蒻。你發揮的創意蠻極致的。對呀，懂咱們。東南小小。我覺得現在都會有點抽象，我們等下再回來好不好？好。先不應該的金行一下，變魔術一下。好。來。哎，東九冇看到就來邊度現場爆水餃呢？我超愛吃水餃。料啊，有哪一道？絞肉。蝦仁有2種哦。對，等下做得有兩個加個辣椒的種啊，冇姜用嘅辣椒嘅，用嘅辣椒種，花椒的。啲辣椒吼，等下拿落去燜呢，也係摻落去嘅。哦，燜呢。哦，你們看一下碧人姐的刀工啊。剛剛真的沒有看到，兩係拋的哦。用切的哦。切得很幼哦，皮蓮娜姐。切得好細哦，還好。那碧蓮姐，你在印尼不是那個大小姐嗎？不是，也不是大小姐，因為在工廠上班，沒有機會在家裡做事。你們做老闆統一叫上班是嗎？對，上班。鹽巴，對，鹽巴抓水。為什麼要抓水呢？因為它會有一種辣味啊。
因為眼型會嘅材料我是斜斜呢，你家人咪對啊，打烊都會切啊。是嗎？不脫水是不軟。小黃瓜不就是這樣嗎？打烊變脫水以後，你就會變切。你無拉脫水，我等下唔點用蠻薄誒。薄唔起來，我脫水一剎都免。但是水餃，因為眼包卡包係玻璃材哦，幾條包係圈材哦。所以係大家嘅上大體，因為大家泡蘿蔔本身呢會有一些纖維。他幫你講了，你覺得認同嗎？哦，老師好棒。你剛剛其實沒有在聽吧？我有。哦，還會加水哦。那個細的，現在給它含過。好，等一下，先讓你皮一下，等一下你過來哦。我都過來個水就看你這種慢爆，好嗎？好，來。哎，好漂亮哦！哎呦，哇，又風色又嗆色，很像糖果呢。對呀，而且老亞嘅凍夾哎，很搭哎。因為特別是用嗆色呀、風色的哈。對啊。哎，這個我們小時候很多嘛改 QQ 軟糖嗎？要嘛改 QQ 機冇名哎。就是你知道那個包裝裡面是都這樣透明的軟糖啊。對，哎。你真的跟我們同一個年代耶！比較薄嘛。這個先看腳本啊。他那個大學畢業就跟媽媽說他要吃這個，因為那個時候才有出嘛。片皮。哇！印尼的。我再講一次，可做印尼的大小姐。不是大小姐，是。沒有機會做，可是你手上戴很大顆哎。大白吼，俺妹個豆腐卡煮薯條嘅薯條，他都會叫全家人共下過來，大家一起敷免費面膜。因為可以結婚吧，快速水就煮。你好厲害哦！做食品可以。其實不用讀食品科，沒走在報。對啊，我們家從小就。哇！哇，有老派里面變肉耶！對啊，這裡面有老派嘞嗎？有，哪裡？它就在裡面了。哇，很像扁筒哎。小胸海。小胸海。哎，這很有創意耶。真係有創意。那呢度嘅材料就是煎一下、染水啊，係咪都？咩？我都有，因為時間嘅關係啊，哈，我都有豆腐卡有先燙過啊，用嘅。哎，可是我看你們好像還有很多食材冇摻落去的。要麼乾，要麼乾。這個就是番茄醬跟美乃滋，對，另外一種變化的千島醬。哇，阿弟，從了掉個醬啊，質量夠吼，凍夾走，對不對？你最喜歡加藍莓醬，對不對？我算不算懂你？桑葚、藍莓、草莓、百香果，我都會加。哦，這樣很好吃誒，剛剛好酸酸。還有一個櫻桃醬。對對對。兩頭菜沒走得往其他的講啊，哈，走的。哇，好厲害哦！哎，沒有想到我這一組的鹹水炸眾生老嘅愛嘅夢想，攞給實現出來。不過還係冇變哦，這個胃腸不會受傷。這個哪一扁扁那咩啊？放冰塊在旁邊就好了，冰塊到旁邊。也是不用這麼迎合。不是用乾冰啊，對不對？對。啊，該酸紅湯就令狗啊、雷夢啊，該帶有一種嘛該。這個是用百事用。好哦，該先按鈕哦。好。哦，快許爆嘞！快許爆嘞！哇，爆到凍醬哎！超愛吃水餃哎，我可以吃2顆嗎？挺少的。哦，真的嗎？你3斤水餃就幾多扎？呀，都係做差唔多20扎。20扎，1、2、3、3個不夠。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數到19。OK 啊。走對了，因為應該凍好是水餃呢。看到我的就是不會包。哇！印尼的。印尼會包啊？就是印尼的。哎，可是印尼溫有包啊？我再講一次，給做印尼的大小姐。不是大小姐，是沒有機會做。可是你手上戴很大顆哎。那個你要做那個嗎？丁花。你又翹腳。就是要倒麵粉水啊。麵粉水。前一個單位有嗰種炒菜嗰種類似餅啊。哦，魔鬼應該大白看到許聰賣個煎餃啊，哎，地北都的水是有點渾濁。對，跟麵粉水啊。哎，小公有沒有按？它才會煎到這樣恰恰的。哦。要剛好水分煮揮發掉，剛好就變成鍋巴了。哦，很漂亮。擺的方式有什麼特別會注意嗎？有一點給它空隙這樣子，你們給前後跟下節給它裝回來，都是要有一點空隙。很好。哦，啊，這煮好嘞，用麵粉水嘞。跟甜米粉吧。對對。跟麵粉寬色水就底。你好厲害哦！做食品可以。其實不用讀食品科，沒走在報。對啊，我們家從小。
来，我想要告诉子比哥的哦，你是哇，好厉害哦！真跟有抢变麒麟呢，哎，很有创意。我们这集不就比创意的吗？本来讲会用个脆皮的把布的卡成圆圈圈，有毛直接用上去，问题厉害，可能得买一套。哦，你可以去吃到饱的火锅店拿。这这么难？那你其他的食材呢？全部也不用到，差不多地北图了。没地北，方便啊。哪里？等下给我标。哦，听懂吗？好，刚才你先沟里喽。哦，好。哇，又喷战了哦。啊，你摸薯头散吗？没有惊喜感呢。也给水标落去。太把粉水标落去，我等佢薯都差唔多，加一然后可以讲。你看我不买个在垫脚啊，他还会用那个锅铲扁过来。哦，那很爽快哦，贵片啊哟。哇，啊你都有摆盘没弄好嘞，哇，非常的期待哦。大白吼，俺那个豆腐卡煮水饺来取掉，他都会叫全家人穷下过来，大家一起敷免费面膜。你跟动吼，因为家里其实对面呐，皮肤会收缩动吼。难怪你的脸那么细。哎呀，难怪你等一下会赢。咪掏出来哦！有哦，哎呀，这我看个水见到已经那位，係咪特別愛好咧啊？嘿，錯，我看下。好，那你要驚喜3秒鐘哦。3、2、1，打過咯！哇！哎，有哎。有哎。中間好啊，順好蠻好。要怎麼看呢？焦的啦，它有焦。你怎麼知道旁邊還蠻好？旁邊還有水啊。中間可以選一了，我講出來。好，那我們就先來去倒數哦。哇，一點哦！現場馬上倒數，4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，馬上就來試試看下最杯面一關，用下老皮嚟編做料理，哪個較針對哦？一關呢，就是拿你客家人哦最常用到的老皮嚟做編法，現在看下風吹，看唔出來吧？哎，這太厲害了！哎呀，董瓊嘅師傅出台菜耶！因為用2幾來食吧，同時沒做得啦。哎，很好吃哎，就是跟馬鈴薯沙拉共用。哎，那建議大家總得用2幾來食啦。对，它好食咯。跟地北都蓋水果凍凍呢。確實用下給老師有不一樣的香氣，這樣子。是用下創意呀。對，創意很重要。對啊，用下老皮咪冇賣啊。冇賣，真嘅。而且一般來講，馬鈴薯啊、木香蘿蘿皮咧，我覺得非常港味耶。擠下檸檬下去，有點酸酸甜甜。有點那個初戀的感覺，讓我愛上他了。哦，爬步哦，很有小時候的回憶，這樣子。係啊，個什麼沒配到都把它必播用吼，很棒。但是今天的主題還可以菜頭哦，我們菜頭加很多哦。我沒有說不多啊。好啦，我先下藍皮兩片，給煎餃。爆哥，爆漿。好好吃哦！那做師傅的斬到哦，底肚位呢，真嘅哦，因為佢係特別老皮咧，故所呢它還會出一點水，非常的 juicy。弄杯嘅皮呢又煎起來又長，很好吃。不加中料來加分這樣。徐老師啦，因為皮又當條。今天就從哈港你的菜包，你有吃過客家人的菜包嗎？哎呦，它的更好吃。好會講話。哎呦，好喜歡。那平常時粥都喝茶。根本做到鐵紅，我覺得這樣組合非常好。香港吼大口食落去哦，個菜頭絲嘅香味撈甜味哦，非常嘅好食。兩位師傅嘅想法形容版咧，等下我看一下咯。緊張嘅時間馬上就要到了，現場呢個子龍師傅搶半分數。冷水，再接再厲看一下，牛漢阿姐搶半分數。2分讓嘞，好，子龍哥，你就說我們輸在哪裡吧。先講風吹那邊啦。好，馬鈴薯沙拉最大特色就是第一個馬鈴薯，第二個蛋，第三個美乃滋。這3個東西要打得很綿密，很綿密，很綿密，就會像冰淇淋，
猜测那些东西，应该要跟着萝卜丁一起去拌，比如说拌桂花蜜也好，那个果酱也好，水果口味的都好，再放在把布的上面。 你整个特色就出来了。蓝队这边有点可惜，就是没有放到姜。哦，用吗？不用到姜嘛，对啦，啊，不用到姜嘛。各位在建议本也吃产破宽的，谢谢。牛汉啊，这有咩想法咧？风吹哈，其实它的创意几好啦，不过压个主题白萝卜，它的主题的东西太少哎，嘿，有点可惜。蓝吹哈。 最后那个辣椒，因为它有那个椒麻，也有加分的效果，落配的甜味有出来。不过那个香味的层次唔拉，哎，像志柔师傅说的，哎，你的姜可以加一些里面的层次味道会更好。好哦，亮族哎，其实我觉得我们红队名就周董后，我们的裸配的棒里面，而且黑米它是透明的，所以才看不到的好吗？好啦，没等有创意哦。好，马上就来颁奖喽！耶！皆大欢喜，亮族都表现到10分好哦。蓝翠得到3分，凤翠得到1分，先来恭喜蓝翠。来，蓝翠今年就得到3000扣嘅加彩金，恭喜！ 风吹没当真的哦，而且呢，亲友好哦，从慢慢听下来啊，特别参加比赛，鼓手呢送给2个奖品，一个呢是这个手提咖啡保温杯，另外一个呢是这个便携式深层护理冲牙机，恭喜！好哦！ 耶！恭喜！真叫我来好好问一下皮莲阿姐哈，是为咗选择一个印尼的代表啊，来到台湾做台本台家学哈，有什么感想？没想过我会来这样子，来煮东西给人家吃，因为我10次都不一样的味道，人家都说不好吃。谁讲出名字来？我老公。今天参加有好玩吗？好玩，觉得有成就感。 依家係咪答應大家講，鹹白椒幾乎慳落來，但係咧慳好多印尼嘅嗰種冇強濃嘅美食本大家分享。好，大家咧訪問一下蘇俊阿姐嗬，分享呢個參加嘅感想。今日哦，同歡喜來參加了客家天書台嘅節目。恭喜！ 好，3號來問一下你風吹哦，吼，東南的吼，瑞騰呢，兔媽媽叫我來呀，特別比賽心情，你拜參加幾個歌唱也甘肅老太請講一下。真見當好教啦，吼，啊有機會嘅話，行我到過來。過來，聽我過來挑戰。係，因為當好教，攏嗌咩強下來。按好福氣哦，今日有歡喜嘛？有啊。用板老太講一下。今日來到當歡喜，啊來到亞威吼，我有一點緊張啊，懂什麼？謝謝啊。恭喜！咱把過來比賽哦，來教我好啊。今日呢，真嘅係10分歡喜，發現到第一關第2呢就拿出部卡嘅本燈來，到最半面用亞一關哦，也是一樣，老菜體嘅個提升呢來做變化，真嘅係10分讚的。係啊，我相信所有吼，你下錯到電視機嘅前輩都嘅朋友，你下吼睇到我啲輩都就聽動作嘅想法，唔過留意實踐一下，夾夾咧報名參加比賽哦。一家之主，等你叫我來挑戰分享一個好書呢哦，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